积就是旋转体的体积。在讲这个单元之前，当然我们这边的讲义啊，那我今天先暂时不讲这个讲义，因为我讲的东西全部都包含在里面。我讲的东西呢，比较贴近于你们考试的需要。看这是什么？这个我们叫做cross section， 它的中文的意思是代表横截面。那所谓的横截面，其实这个横字啊，我们不用看它，我们只要看截面就好，只要看截面这个意思。横截面什么意思呢？我把一个体积，我像这个是一个长方体，我从天切一个截面，所以它的截面就是一个面积。所以我求的是体积，这个截面就是个面积啊，然后再乘上一维都变成3维，所以这个横截面我可以这样子切，我从上击到下，我可以从这边切，可以从左击到右。那我们知道，我从这边体积它是3维，所以这个的体积是3维。我从中间呢截一个截面。截一个截面出来，这个截面是2维，好，这个是2维平面。我从这边呢讲一个宽度，这个宽度叫做 dx， 从这边呢一直累加，一直累加过去就是体积。所以旋转体积分的东西你就要记得，要求体积一定从体积里面 n 维空间里面我们要求的体积，或许是球体。或许是什么体啊？然后我们要把它从这个体积里面呢去截一个差1维的东西，然后把它累加起来，就会等于它的体积啊。这是第一个概念。y 等于负的 x 平方加上2x， 我要配成完全平方，对不对？把它图形画出来，负号 x 平方减掉2x。这边要配上1，后面要加上1，所以它就等于负的 x 减1的平方加1。我们发现这个点会在哪里？1刚好也在这个抛物线上，1呢是它的顶点，所以1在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开始画它的图形，图形呢，然后它也通过原点，也跟它图形一样，顶点是在这里啊。好，这个点坐标是11，它要求的是这块面积。很简单啊，我们利用上面的函数去减下面的函数。按照我们前面讲的这个概念，我们要求的是这个高度1维的东西，因为这一块是面积，我们求的是1维的东西。在这个1维的条件之下，这个的1维的高度从这边开始骑过来，就可以把它变大。这1维的高度我们要怎么去求呢？当然是求这个的 y 值去减掉这个的 y 值，所以要用上面的函数去减下面的函数。所以我们这题目呢就写成这样，它从0积到1，上面的函数是2x 减 x 的平方，下面的函数是 x 的平方，然后括号 dx， 把这两个合并以后，0积到1，然后是负2x 平方加上2x dx， 我们求它的积分，烦恼函数，所以它会变成什么东西呢？它会变成它的烦恼函数是负的2/3哈，负的2/x 的3次方，加上 x 的平方，然后从哪里记到哪里？从0记到1。好，这个题目同学都会算，0带1就是0嘛，1带进去是多少
反正就是1/3。好，所以这是第一题答案，同学应该都会算，等于 y 平方会等于2x 加6。好，一个是 y 会等于 x 减1，这两个函数所维持的面积是多大？同学看到这个知道它是什么图形？抛物线，开口向右，前面写成正。然后我们先配出它的顶点坐标，它要配方的话，应该是这样子配：平方减掉等于4乘上1/2 x 加3，是不是这样填？来，好。然后这个边是它的顶点坐标，开口向右，所以我们画出以下的图形。当然，不像我们在高3的时候，你还要把习还要找焦点，因为它这个题目跟焦点有关，它是求这两个函数所维持的面积。然后我们画它的图形，顶点坐标是-30。好，所以这个点坐标叫做-30。然后这边有一条斜线，斜线它一定会跟抛物线会有交点，所以我们还要把交点要找出来，所以必须要解这两个方程式的联立，把这个 y 呢带到这里去，变成 x 减1的平方会等于2x 加6。好，我们去把它化简一下。x 平方减掉2x 加上1会等于2x 加上6，移项过去 ，x 平方减掉4x 减掉，把它变成 x 减5乘以 x 加1等于0，所以 x 就要等于5或者是-1。好，所以它会交在哪里呢？它会交在这个地方。这个点 x 是5，这个点 x 是-1。好，再继续，5减1等于4，-1呢就是-2。写完了，还要求这两块所维持的面积。来，同学动手一下吧。你认为这块面积我们怎么处理？算一下。我大考的时候考出这个题目是这样的。好，如果说这个当做 x 轴，这当做是 y 轴，我横截面是这样子取，那这边就要取 dx。我横截面如果这样子取，这边就要取 dy， 可以吗？可以哈。第一个我可以这样子取，是右边减左边，这边的 x 去减这边的 x， 所以它要怎么写？横截面这样取的话，那后面就要减 dy， 对不对？它从哪里记到哪里？你这样取的话是取这个高度，对不对？是它的 dy， 对不对？我这边写 dy。然后这个宽度呢，是它的 x 的差。所以我取这样的话是从上面记到下面去。两种我都讲一讲啊。从-2记到4，记上去。啊。然后呢，我要取的是横截面。横截面是指的是 x 的差，这个的 x 减掉这个 x， 是用右边的 x 去减掉左边的 x， 懂吗？因为直线是在右边，它的 x 的差是右边减左边才是大减小，所以呢，这个的抛物线啊，这个是直线啊，这个是抛物线，抛物线是 y 平方加上 2x 啊 ，y 平方等于 2x 加上6，这个是 y 会等于x 减1。好，同学请看，我要求的是这边的 x 去减掉这个 x， 对，这个是 xy 去减掉 x2， 就等于这边的啊，这是 xy， 所
这是 x2，它同样一个 y 值，这个是高度差，所以呢，我就要写这边的 x 来这个支线，我把这个两个写下去，就是 x 就等于 y 加1，可以吗 ？x1 会等于 y 加1，这边的 x2 会等于多少？这边移过去，再除过去 ，y 平方减6除以2会等于 x2。我取的是横截面，所以是这两个 x 要相减，所以这两个相减的结果就是 y 加1减掉2分之 y 平方减6 dy。这个 y 是从-2积到4，没认识的？是，跟我事情不一样，不一样哈。一样。来，现在第二种解法，如果我弄的是横截面，是这样子取，怎么做？来，给你一个机会，横截面这样子取怎么写？来，列出来答案会一样，写对了一样，请自评。横截面我这样子取的话，我刚刚是这样子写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这样子取，我应该要怎么做？代表它都可以写，不管你怎么取都对。我是要告诉你观念要很清楚。你的横截面写成这样子，算出来可以对。横截面如果取直的，也要对。好，横截面如果我取的是这个，我刚刚讲过，一个是求 n 维的体积。它在积分的时候要用 n 减1维的横截面，对不对 ？cross section 取出来以后再 dx， 那就会等于它的体积。那我现在横截面往这边开始取，它的式子应该怎么写？你们刚才为什么会这样子写？因为它这样子好算。那这样取好不好算？不好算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边取的上下点是在同一个函数上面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是不同的函数上面，所以你用这两个函数相减，只能够取这边积到这边的，只能取到这一块，对不对？我只能取到这一块，这一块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一块就是从-1积到上面的函数是这个函数，y 等于根号的2x 加上6，所以它就等于根号的2x 加上6，然后去减掉 x 减1 dx， 这个算出来的答案是这一块。对，上面减下面就等于是这一块的，对吗？那我前面还有一块，我要怎么写？可以。上面计时啊？对 x 什么积分？然后乘以对 x 积分，从哪里积到哪里？-1积到3。-3积到1，好不好？啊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可以，谢谢。-3积到-1可以吗？可以。然后从上面这一块去减掉下面这一块，是不是？上面这一块跟下面有没有一样？有。所以两个相减，你下面这个积分是负的，对不对？你相减以后变成这两个加起来，对不对？就等于上面的积分的2倍。所以我从0积到-3指的是这一块，可以吧？0积到-3，那下面这个也是0积到-3，但是它是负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把这两个相减，变成这两个面积相加，等于是这边积到这边的曲面下的面积的2倍，所以我们就要写成2倍的看懂吗？答案出来会一样。这个抛物线是指这个白色的切线，在抛物线上过1的这个点的切线是这条线，还有跟 x 轴这3个所维持的面积是这个面积，所以他讲了3个，这是抛物线，
抛物线上的点所做的切线，还有跟 x 轴过这个1的这个点的切线，还有抛物线3块所围成的面积。那么我们把它放大一点，来求这一块，这个点叫做11，这个点是 y 轴，这是 x 轴。同学这边碰到一个问题 ，Hello， 跟我们刚才所谈的问题一样，如果你找的是跟 x 轴垂直的截面，这边会碰到这两个函数是不同的，前面是只有一个函数，所以要分成2部分来相加，懂吗？如果你碰的横截面是往这边画，然后只要从这边记到这边，就是函数前的函数，你懂意思吗？你懂吗？如果你要这样子算的话，要分成2个部分，用这个曲面下的面积，用这一块呢，用这个面积用这个函数去减这个函数，所以它也是有2种写法。我很快的把它写一下 ，A 法。所以我要找这个点是0到1啊，0到1，我用横截面，然后一个函数是同学你还必须要求出这个直线方程式，是不是？好，所以我们第一步要先求这个直线的斜率，因为它有一个点，对不对？所以斜率等于多少？是不是一阶微分带1进去那一点的函数的值？好，所以它的函数就是这个地方，我们求 y 等于 x 平方，我们要求的这个斜率呢，它会等于一阶微分以后，这个把它变成等于 f of x， 我这样子写然后把它写成 f log of 1，同学是不是这样意思？可以听懂吗？懂。那一阶微分多少？是2x， 我把1带进去，所以斜率等于多少？2。所以利用点斜式，我们先求这条直线的方程式。所以这条直线方程式就是 y 减1等于2乘上 x 减1，项 2x 减2加1减1会等于 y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有了这个直线以后，我们就可以从这个函数新写这个函数，写的是横截面。好，来等从这边记上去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就要用怎么写呢？来，陈一杰电过电怎么写？我们要所求怎么写？哪里记到哪里？你傻住了。我取的是这个横截面，不是这个横截面。来，记到1，然后接着用这个函数的 x 去减掉这个函数的 x， 这两个 x 的差有没有？然后从这边提上去，这个的 x 等于多少？2分之 y 加1。这 x 等于多少？根号 x。以外，这个可以算出答案。你分成2个来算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个积分式加2道可以参加2个积分式，这就是出答案。来，我这样请问你，我现在如果不取这个横截，我横截面是取跟 x 轴垂直的横截面，我应该要写2个式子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先求出这个点坐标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这个点坐标它的 y 坐标是0， 等于2分之1。好，请问你，我们要怎么写这个答案？会比较长。来，回答我。前半部怎么写？哪里记到哪里？快回答。0记到2分之1，写什么 ？x 平方dx， 然后再加上2分之1记到1，然后利用
x 平方减掉2x 减1括号的 dx。好，概念已经很清楚了。如果学校考出这样子相关的考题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抓到重点。好，我们先看这个题目在说什么。他说我们要找一个数字 b such that 使得，这我们在微积分里面呢经常会看到这样的字 such that 使得这条直线 y 等于 b 的这条直线啊，这个把它这个叫做细分啊，把它分开来啊，把它切开来，这个区域。啊，把它分开来，这个有界的区域呢，把它划分成2块区域。这 curve 在曲线，这个曲线是这个 curve， 就是这个抛物线的意思啊。还有这条直线所围成这个区域变成这个等面积，啊，这个区域呢变成等面积。我们现在要求这个 b， 中文写得很好啊，这个题目这样子写非常漂亮。全部面积的1半会等于这块面积。所以这个全部的面积怎么算？1半啊，是不是用上面的曲线去减掉这个曲线，2个所围成的面积？这个曲面上的面积它是什么形？长方形。然后这个抛物线的曲面下的面积是这个形状。这2个相减就是中间这一块。所以我们中间这一块呢，就利用从哪里记到哪里啊？所以还要找这个点坐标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点坐标 y 带4进去 ，f 等于正负2，所以它从负2记到2，是吧？好，然后呢，接着用4去减掉 x 平方 dx。要等于这2个面积，这个面积你要从哪里记到哪里呢？你是要给它这个边界，对不对？然后带进去 y 等于 b，x 就等于根号 b。好，所以它是从负根号 b 记到 b。然后再利用这条线是 b 减掉 x 平方 dx。特别强调一下，这边我把它改成0，答案是一样的，因为我只算1半，只算右边这一半，这边记到这边，你让这一块面积啊这一块从这边记到这边，因为这2个是很对称的图形，对不对？我要用这一半来算。这个曲面上面积的1半会等于这个面积的1半，求出这个 y 的值，这个 b 的值，啊，也是一样。所以我可以把这个值呢，把它改成换成理应来算，会比较单纯一点，因为答案出来会影响它，可以吧？最后求出来 b 就等于4/4的2/3，是吧？啊。